拿到这个书籍啊，其实前五类的话，就是我们后面要讲的题目啦。所以呢，回去的话，你们可以先把题目看过。那目前呢，我们的进度啦，因为刚好就是在先讲那个第三类，什么叫回军书啊？我基本上哦就没有直接讲题目，因为直接讲题目哦，没有先让你们了解一下哦，到底这个基本语法怎么样去操作啊？你们可能一下子会觉得太困难了啦，因为直接就看题目的话，那你还不知道来龙去脉哦，可能就会做不出来，或者是说很容易不知前因后果哦。那我尽量用比较浅显易懂的语言啦哦，讲应该你们听得懂的话吧。OK 哈，啊，如果你还是听不懂的话，没关系，你再跟我讲一下，我再把它讲得更简单一点点。哦，我是觉得我已经尽量的哦，我已经尽力的把它讲得很简单，讲得你们听得懂的语言哦。不会讲得太深色了 ，OK， 那其实我是觉得程式语言也不至于那么困难啦，基本上就是说它主要就当然帮我们解决一些哈、哦、人脑上面没办法不喜欢的事情，包含就是什么逻辑判断，还有就是回圈叙述，回圈的话就重复做嘛，谁会喜欢每天一直重复做一样的事情 ？OK 哈、哦，但我发现有些人还真蛮厉害的。每天在 Ctrl C Ctrl V 都一直在，我想说你写个回圈就搞定的事情，为什么你要每天都做这种 Ctrl C Ctrl V？ 那其实回圈就是解决哈，就是叫你不要 Ctrl C Ctrl V， 否则的话你当然哈，你会很容易产生一些职业的伤害啊，像那个你知道某些这个手指头会有一些肌腱啊等等的问题发生啊，因为每天都做。而且啊，变成说你会一直盯着电脑萤幕，然后你身体又不动，哇，那是最大的问题。所以哦，大家到某个年纪的时候，你下课时间一定要起来走动一下，千万不要一直坐着，一整天坐下来哦，其实哦，很多的那个疾病都是因为这样发生的。OK， 一定要起来动一动，然后一定要适时的每天一定要运动哦。像我之前就是曾经发生哦，有一些警讯就是哎。请问我怎么，就是开始用电脑的时候呢，哈，发现手奇怪怎么一直在麻的感觉，但又好像不是那种就是以前麻麻的感觉，可能就是因为压迫的关系。后来发现奇怪，好像又不是哦。后来发现哦，应该也是职业病，坐太久了，所以就有警觉性。从那时候开始，我一定要起来动一下，不动一下真的不行。然后来我发现哦，也没有特别去看医生啦，我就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努力运动，然后尤其是游泳，我发现这是非常好的。还有呢，一定要步行，像我礼拜二有时候来这边上课，我就不开车，我就坐火车，然后呢，从这边步行到火车站哦，刚开始会迷路啦，不过现在已经熟门熟路了，现在大概十分钟就可以走到了。哦，从这边走到台铁 ，OK 哈、哦，那刚来也是一样啊，顺便就散步过来 ，OK 也是我的运动时间 ，OK， 哦，那所以这部分的话，可能还是要注意一下健康啦，因为尽量就是说使用电脑，大家都有文明病，不要盯太久。那如果你不想盯太久，其实你可以用程式回圈，你千万不要把自己当回圈。OK 哈，因为你自己回圈的话，就是一直做到什么程度 ，OK。那如果说你可以写个程式，那件事就搞定了。而且哦，电脑跑的速度飞快，比你在处理快太多了。那另外的话，现在是慢慢是大数据分析、大数据时代，所以资料量只会增加不会减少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以前土法炼钢哈，小资料还可以，大资料我跟各位讲哦，应该是不太容易的啦。OK， 那你怎么做得完？所以这时候说真的不会写程式哦，我觉得真的还是无法，是个大问题。OK 哈、哦，所以你报表怎么出来？好，人家早就弄好了，你们自动化啪一下就 OK 了。对你还在那边慢慢还在想说要怎么把资料产生出来，人家都已经到终点了，你才开始起跑，而且你起跑你还是慢慢走，哎，人家都已经有点像人家是用什么喷射机吧，咻一下就到了，对哈。哦好，那所以这部分的话，大概我们就是按部就班，会先把回圈叙述讲完，然后第四类其实就是把前面的三类的综合，变成第四类。
那第五类的话呢，就是多一个 function， 多 function 就是要你把一些程式哈、写成一个函数或者叫函数哦。其实我们现在 Excel 里面用那个就 function 啊， function 其实它翻译叫函数或函数都一样的东西。那你要怎么自己把它写出来？ OK， 要了解那个规则写法哦。所以我们按部就班这五类啊。所以呢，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再把那个刚刚九九乘法表的部分呢、跟各位做说明。那所谓的九九乘法表，第一个，各位可以看一下它的基本规则。它的规则的话呢，特别注意哈、主要的部分的话哈、特别注意哈、它这个九九乘法表哈、它前面这个数字哈、叫做什么？乘数还是被乘数？后面的话呢，乘数还是被乘数？啊，最后是乘七嘛，这没有问题嘛，有没有？这小学好像四年级的问题哦。前面这个叫被乘数 ，OK， 后面叫乘数，啊，这个叫乘七 ，OK， 好、一定很多人搞不清楚，反正没差，一个前面一个后面，哦，所以我后来也是才知道的，哦，那、再来的话，那我们要怎么样跑出这个结果？通常是可以分两阶段。来撰写程式，有的时候啦，其实说真的，像这个九九乘法表啊，有时候比较复杂。那我的习惯这样，可以拆解。什么叫拆解呢？我可以先跑出第一列的结果。如果第一列可以结果跑出来，那我底下再跑其他列，分两阶段完成。好啊，你不要想说野心太大，一次就把全部做完，没有。像有些工作很复杂，非常非常复杂，没关系。我就拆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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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哪怕拆个十个、二十个、三十个步骤，我最后还是可以做出来。所以你们有没有看到人家写出来的程式，哇，这么复杂，那绝对不是一次做完的，啊，一次是一定是一步骤一个 step， 再下一个 step， 再下一个 step， 慢慢慢慢慢慢把它拼凑起来得出来的结果。OK 哈，所以其实有的时候啦哈，就是慢慢做也不是什么太大问题。那只是说要怎么做啊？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。接下来的话，首先的话，我们先完成第一列啊，一乘一。那你会发现有什么规则？第一个规则就是前面的数字都一样，一乘有没有？哦，然后呢，后面这个数字不一样，所以其实后面这个数字哦，也许我们可以给一个变数叫 j 好了，有没有 ？For i 啊不 ，For j in range， 然后范围是多少？一到十嘛，有没有 range 一到十，那就到九停下来哈、然后呢，最后的话就是把那个数字给相乘，后面呢记得再加一个什么，加一个这个叫 tab 就是怎么缩排，我们要按 tab 哈、就是定位点呐、然后呢，这个缩排特别注意哦，它有一个这个推字源哦，它叫反斜线 t。OK， 我们前面是反斜线 N 字换，反斜线 T 就是按 Tab 键的意思哈，反斜线 T。那所以呢，程式该如何撰写？首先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，第一个哈，我们把这个程式啊，这个是最后 run 出来的啊，不过因为缩排关系，就把它拉过来一点点啊。那我们先完成第一列的结果。那第一列的话呢，我们来程式撰写一下。首先第一个哈，我们这边的话，当然我们可以先写什么？写一个 for 围圈，好。For j 好了，先 j 哈 ，in range， 然后呢是多少？一逗点到9停下来10嘛哈，然后面一个冒号 ，enter， 有没有？然后再来的话，我要输出里面的东西的话，就 print 什么呢？那个应该是第一次，应该是输出这个一，一，所以哈，它一个文字啊，一。乘用 x 来代替好了，乘上，后面的话呢串接什么？串接一个后面会变嘛，所以后面变，所以呢串接一个 str， 因为一定要转型，转什么？转 j， 有没有？一乘上第一次是一嘛，然后后面再串一个什么等于，所以再加上等于的话一定是个文字，所以等于，然后再加上什么呢？相乘的结果，什么结果呢？一。乘的话是星号哈，乘上 j， 然后呢再加一个 tab， 后面的话加一个 tab 的话就反斜线，记得它也是文字哦，反斜线 t，OK，所以哦特别注意哈、这边其实做出来的就类似像
我把这个往上移一下。其实我们做的哈，基本上就是要 print 这个东西，明白？所以这个是一乘上，好，然后这个的话会变，后面是一，下一个是二，下一个是三，明白？然后等于相乘的结果，再串接一个这个，这个其实每一个资料跟资料中间会有个这个叫 tab， 啊，就是输出一个 tab， 那就是反斜线 t， 好。那如果把它做完之后，把它 print 一下，看一下是不是要我们要的结果呢？ print， 那你会发现哦，底下哦，它输出的，哎，这边有个错，哪个地方？哎，这个，因为但是它是一个 int， 有没有？那我要把它转型 str， 把它刮弧一下，前刮弧后刮弧一下，就是一乘上那个 j 的值之后，要把它转成 str， 啊、哦，才能够跟其他的串在一起执行一下。哎，各位可以发现哦。这个时候呢，它第一次输出会这样，一乘上二等于二，哎，没错，一乘上三等于三，那后面有 tab， 但问题呢，它会自动换行，哎，所以我上个礼拜讲过哦，如果你不要让它自动换行的话，还记得吧？在这个后面加什么？逗点啊 ，end 等于没有，这样就 OK 了。意思就是说，后最尾巴那个换行帮我清除掉。不要换行的意思 ，OK， 好，这样的话哦，这个地方加了哦，它就不会换行。那不会换行会不会得到我们要的结果呢？哦，看一下，执行，哎，有没有发现？这个时候输出的话哦，它就会变成这样，一乘上一等于一，然后这边有一个 tab， 好，一个 tab 键的输出，然后一直到9，哎 ，OK 了，所以呢，等于是第一阶段我完成了，哎，已经输出第一列了。那再来的话呢，你要思考什么？哎，如果我要变第二列的话，哎，再来怎么做啊？那其实你会发现哦，第一列跟第二列有什么差别呢？有没有？第一列的前面这个哦，这个叫倍乘数，有没有？它第一列都是一嘛，那第二列都是二，第三列都是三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把刚刚的那个一有没有改成一个变数叫 i。有没有？然后呢？利用 i 的范围也是 for i in range 一到九，有没有？让它变化。那这样的话呢，逐一逐一输出，那就会是一到九了，就 OK 了。我们来试一下。所以第一阶段完成的话，哈，再来就第二阶段哦。第二阶段怎么做？哈，接下来哦 ，OK。所以第一阶段先把它完哦，还是你们先完成到这里，我等一下再讲第二阶段。我怕第一阶段哦，你如果还没做出来的话。那第二阶段你又更跟不上哦。那我刚刚做的那个程式哦，就是在这边第啊云端白板的第四页的地方哦，在这边。那你们可以参考哈，把它试着做做看啊。待会我们再来看一下，第一列完成之后，在一到九列全部一起完成的话，该怎么做哦？这程式还是我把它再放大一下，放大一下，这样。